全球差不多5000种哺乳动物都产奶，可真能当人类稳定奶源的极少。那些产奶的选手为何就全败给了奶牛？首先是自然界的怪咖鸭嘴兽，它的奶自带独特抗菌肽，能帮幼崽抗细菌，听着挺唬人吧？可惜它压根没乳头，奶是从毛孔往外渗的，想收集几乎不可能。况且人家还是濒危保护动物，谁敢乱薅？那纯粹是嫌老底坐不穿。再看咱这养猪大国，为何没人搞猪奶呢？一来母猪产后易抑郁、易暴躁，挤奶稍不留神就得挨挠；二来哺乳期才60天，每天产奶不到5公斤，少得可怜。最要命的是猪奶那股腥味，常人根本咽不下去。还有听着特高级的沙漠之州骆驼奶，挤奶能把人逼疯。母骆驼非得闻见自家幼崽气味才肯配合，出奶量也极低。加上为了保水，骆驼代谢掉的钠是牛的8倍，弄得骆驼奶咸得发齁。那口感尝过一回你就忘不掉。在哺乳动物里头，不论比脾气、产量还是口味，唯有奶牛配得上超级打工人的称号。一头奶牛产奶高峰期一天能出25到40公斤奶，一年平均产7000多公斤。再看看猪，一天顶天5公斤，一年撑死也就300公斤，压根不在一个段位。所以人类想大批量搞奶源，奶牛绝对是头号选择。不过产量大绝非牛奶制霸全球的独一份原因。牛奶含有的那些活性成分对人类长身体那是硬需，像乳铁蛋白简直是肠胃的钢铁侠，一边消灭坏菌，一边给益生菌打气，妥妥的健康大管家。免疫球蛋白是婴儿健康的守门员，还有天然乳脂球膜群，能让营养吸收又快又省劲儿。就因为这套配置太硬核，咱们喂宝宝的配方奶粉也是拿牛奶打底的。当然，好牛奶背后离不开奶牛圈的顶流。像发源于河南的荷斯坦牛，靠着荷兰牛人传了几代的养殖手艺，讲究不吹嘘不乱来，全凭代代积淀的经验智慧，在保住品质的基础上把产量拉到顶。就凭这亮质双绝的硬核底子，荷斯坦牛从荷兰牧场一路火到了咱饭桌上，连荷兰人自个儿都被奶喂成了世界身高天花板。那这么牛的纯种荷斯坦牛，当初咋就相中荷兰这宝地了？这得夸夸荷兰多遭老天爷偏爱。大伙都知道草好奶才好，荷兰这地界下不闷热冬不极寒，光照跟降水搭配的刚刚好，简直是给牧草开了黄金生长卦。像咱熟悉的美素佳儿，它背后的荷兰皇家菲士兰公司手里捏着荷兰快70%的天然草场，在那儿大片的黑麦草一茬接一茬，全挑的是最好的，长足28天窜到15厘米高的鲜嫩黑麦草，蛋白质、维他命和矿物质满格，纯粹是给奶牛特供的营养大补包。这些好东西被牛吃进肚，最后全变成了牛奶里更顶级的营养。每升奶里含着10815毫克的天然活性乳脂因子群，给宝宝提供满满的能量和硬核营养。这些牛天天待在米其林级别的草场，每天溜达放风6小时，慢悠悠晃荡2255天，在天然氧吧里边逛边吃，没一点压力，心情好到飞起。要知道，心里舒坦的牛挤出来的奶自带高光，这就是为啥美素佳儿奶源里免疫球蛋白能飙到每升474毫克，乳铁蛋白能冲到每升131毫克的奥秘。天然营养才是真滋补。美素佳儿死认一个理，好奶粉源头必是好奶，从源头较真品质，拿优质荷兰原奶给宝宝夯实营养底子。这份大自然白给的白色黄金，千百年来一直喂养着一代代人。它不只是促生长的天然营养库，更是陪咱健康长大的生命馈赠。美素佳儿就想把这份荷兰牧场的自然心意，化作宝宝成长路上最贴心的守护。